出来，快出来，不一定的，给我出来。做一对死鸳鸯。Ah!
何先生，很抱歉地告诉你，因为患者吸入了神经性毒气，已经严重损害了他的神经系统。我们虽然挽救了他的生命，但他目前的状态已经是植物人答应你一件事，这次只能接受，娶我。这次任务结束以后，嫁给我。戒指，我会珍藏一辈子。